好，今天这一集一样回答小老弟的问题哦，我快笑出来了。小老弟说：“板大，我说的这个按钮会动，是相机按钮，不是普通的按钮啊。这个相机的按钮，它也是独立的按键啊，这不是跟这个按钮一样吗？他说他的按钮这个是有松动，或者是会怎么样？我的这个还好哎，但是这种独立按键一定都是多少会有点。”会晃动啊，给你看啊，它整个系列都是这样啊，稍微啦，这个缝真的很小你是不是太过于有强迫症了？这每一个都这样啊。然后我就是说我希望，我们上一个影片不是有讲那个 Power Support 的那个 Air Jacket 那个 Mag 嘛，我不是说它太硬太密嘛，日本人他做的就是很。我就是希望他们是做这种可以松一点，因为松一点的话，如果你那个壳很密的时候，它就会多一点弹性，就不会有那种公差的问题啊。对啊，那所以它的这个按钮做的都是很好的啊。那你看原厂的它是不会动，可是它是因为它把周围这一圈它把它固定住了。可是它会动的地方是在里面这一个，你看原厂的里面这一个也是会动啊，而且里面这个它也是有缝隙啊，所以这个按钮都没有问题啊。那你这个壳装下去，那这个按钮是超好的啊，这个有什么问题？看我这么近用给你看，而且它这个在按哈，它很厉害哦，它这个按钮哈，我用这个白色放在下面给你们看。它的按钮是凸起来的，所以它的这个按钮超级好按的。Bodyguard 的这个相机按钮不知道怎么做的，就是很好按，而且它不管在什么触控啊，都是非常非常的灵敏，所以它这个按钮没有问题啊。它整个系列都没问题我不知道你是什么问题？这边你看这个按钮，这个按钮也没什么问题啊。你觉得这个的缝太大吗？那如果你觉得这个缝太大，真的没办法咯，这个那你就退货吧，还是怎么样？你看这个这按钮都那么好啊。再给你看一下，这个是看一下这是它的豹纹啊，它的这个豹纹就比较平整了，但是。它也是应该有一点点的缝隙的，可是这真的你看不出来啊，这个在按什么都非常好啊，所以这个 Bodyguard 整个系列的壳都按钮都没任何问题啦。对啊，我只是在跟你讲说，真的是但是也尊重你啦，因为有一些小老弟就是他可能会对于这种很在乎啊。那你看原厂的不是一样吗？那原厂的这个是中间会动。好，那今天这一集再拍给你看哦。按钮的问题，我觉得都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啦。那如果你真的没有办法接受，你就是退货嘛，不然你就是跟那个官方去问说这是不是怎么样退换货啦。也许你的刚好就是跟我的不一样，那我是觉得。都很好啊，好，那今天这一集就到这喽，希望对你很有帮助。